问107，同修梦到下着大雨，同修被雨淋湿了，家中有人去世，但不知是谁，灵车不在他家停着，却在别人家停着，请问此梦何解？答107，这位同修最近会有段时间不顺利，要念消灾吉祥神咒，还有经文组合小房子。像这梦境中许多不好的事情，经文组合小房子先第一波21章。